村，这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，他一定是骗我，他最会骗人。侯爷，吃点茶吧。 把他赶出了汴京城，他一定知道是我的主意。他这一定是骗我，想报复我。侯爷，这是我亲自打的七包擂茶，喝了会满意些。他是个骗子，我什么阴谋诡计没见过，他居然骗了我七八年。 一定是在骗我，什么烧纸，什么粉底，全都是在骗我。那要不去看看？去，明日便去。别明日了，现在就去。 没事，陪你去。你呀，就是个不会享福的。看你爹爹，如今做了天大的官了，你姐姐就当上侯府的千金了。你呢？ 生了个小病，一副药的事儿，别人都不死，就你死了，鬼用都没有，鬼用都没有，我这下半辈子就断送在你的手上了。 那姐姐呀，天生就是个贱种。她在府里头享受着荣华富贵，你死的时候偏得叫她，你叫她干什么呀？啊？你有能耐把她叫这儿来？你也是个没良心的贱种！滚！滚！滚！ 你这个还没死，你赶紧找时间救他！原来你打的是这个主意，放了我，就是想要我引你来找你儿子。你瞧见了，那就是。 你还敢骗我！我骗你的时候，你深信不疑。如今我说了实话，你又非不信。顾廷烨，顾廷烨，你做了东夷侯又怎样？袭爵了又怎样？在我眼里，你不过就是一个冤大头。你给我住口！ 我，是我。
求愿，求愿！要再见蓉儿，若再在冰尊城看见你，你就见不到太阳。 亲自押解，找一个偏僻的村镇，安顿你。若他敢走出村镇一步，我找保长说话。是，你下楼。你这丧尽天良的家伙，你敢软禁我，你敢软禁我，顾天一，顾天一，你放开我，顾天一！ 放开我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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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放开我